你们见过用百威打鸟吗？今天带你们来看看用百威如何打鸟。走着，北纬46度，零下20多度，文哥来到了小兴安岭地区。这里繁衍生长着红松等多种珍贵树木，在丛山密林中栖息着许多珍禽异兽，野生动植物资源丰富。这次我拍摄的目标就是林中的小鸟。咱们上山去找小鸟。今天差不多零下20度左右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就用这个东西来勾引小鸟，这样就能近距离的用百威来给它拍特写。这是一袋瓜子儿。看，那边有小鸟，肯定是有上山的人来喂。再来看，这么多的瓜子儿。还有小米，黑的不知道是什么。之前给大家讲过高感的用法，这个地方就是一个使用场景。这里我感光已经开到了640了，快门是1000分之一，这么高的快门速度就是为了抓住这灵活的小鸟。光圈6.3，然后使用这个百威镜头能达到它最好的一个画质。我现在在这蹲守一下，拍几张小鸟的照片。我周围的树上全是小鸟，现在。看那只啄木鸟使劲的在这啄，这会大树肯定在说我不治也行。为什么用百威能拍到特写呢？我这里距离小鸟来的地方直线距离不到1米，这边的自然环境非常的好，大家也都很爱护小鸟，一到冬天就上来喂它们，所以这边的小鸟冬天都不怎么怕人。这雪好厚啊，这么厚。到了最佳拍摄点了，来一点瓜子。因为鸟类比较灵活，运动速度较快，想要拍到清晰的小鸟，快门速度至少要保证在1000分之一以上。如果要抓拍运动的瞬间，快门速度需要再提高。放心大胆的使用高感，保证有足够的曝光。开启相机的高速连拍模式，对焦方式更改为连续对焦，剩下的就是等待小鸟进入到画面中一阵狂拍了。关于拍鸟降噪锐化的方法，文哥之前的这期节目中有详细讲过，大家可以前去观看。喂完了小鸟，文哥也要回去吃饭了。关注文哥，带你学习各种摄影知识。今天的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